日本民航在全球民航界堪称奇葩。该国的高铁四通八达，但是民众出行还是喜欢坐飞机。在上个世纪80、90年代，日本因为民航乘客太多，还曾经搞过高密度客舱。这个方案帮了日本民航的大忙，输送乘客多，赚到了大钱。现在中国民航的规模比日本那个时候要大了好几倍，但是随着发展也遇到了一些问题，比如利润下降等。那么可不可以把日本当年的模式搬过来，在京沪、京广和沪广等航线上推行高密度客舱呢？这样不仅能让航空公司多赚点钱，也能够降低票价，吸引更多的乘客。日本民航的高密度客舱大概始于1980年，主要是利用波音747客机从747-100贯穿到了747-400，后来被正式称为747-400D。日本航空和全日空所有的高密度波音747加起来大概有50多架。这种飞机不是简单的增加座位，而是由波音公司采取了措施，增强了起落架和机身，以适应频繁的起降。波音747-400在洲际航线上一般只配备400多个座位，但是日本航空的747-400能够拉546人，全日空更是高达了565个座位。这还都是两舱布局，如果搞成全经济舱的话，那还会更多。许多飞友都知道，全球最大的单机空难有520人死亡，那就是一架日本航空的高密度747-100，当时在型号上还没有加上 D。 高密度的波音747帮了日本民航的大忙，它主要应用在东京到大阪、东京到札幌和东京到福冈等热门航线上。由于载客量极大，当时机票价格也高，基本上每次又能够满员，社会效益和经济效益因此实现了双丰收。现在南航的波音787-8要退役了，原因咱们前几期分析过，航程远、容量小、油耗高、费用贵，不太适应现在民航的需求。有飞友便提出建议，是不是可以也像日本当年那样，搞成高密度版的787-8，专门在热门航线上运载旅客呢？或者像印度那样，把波音777-312搞成530座，可不可以增加航空公司的收入呢？我们觉得这个问题在现阶段恐怕还有点困难，主要可能面临几个难题。一是乘客太多的话，登机和下机将非常耗费时间。中国现在普通的空客 A320 和波音737一般的登机过程在30分钟左右，载员要是扩大3倍的话，登机时间势必也要增加。如果北京飞上海空中2个小时，两头仅仅是登机下机就要花费2-3个小时的话，估计会损失大量的乘客。日本人主要是太遵守纪律，300多人的波音777-200也只需要提前10多分钟登机，所以高密度对他们的运转耗时影响不大。二是即便高密度，价格也未必下降。根据以前南航将空客 A380 投放到京广航线的经验来看，高密度客舱布局即便投入市场，价格恐怕也只会高而不会低，因为它会占据最优质的时间段，只有优质时间段才可能有这么大的客流。但是中国乘客对价格又比较敏感，如果与邻近航班的价格相差太大，大家会选择邻近的航班，进而影响高密度航班的上座率，不划算。另外，安全可能也是一个考虑因素，毕竟装的人太多了。而且实际上京沪、京广和沪广等航线上的客流，由于高铁竞争等因素，现在也没有那么大了。现在时刻矛盾并不突出，很多还是空客 A321 或者是波音737，犯不着这么干。所以高密度客舱方案现在看来还不能适应国内民航的发展现状。朋友们，你们觉得呢？欢迎评论分享看法。本期咱们就聊到这里，下期见。